欢迎回来，新台派上线，今晚节目没有极限。我们其实之前有讲过啊，如果你去丰益建设建案呢，上面呢都会贴主事平安，甚至哦，观众朋友，你现在呢只要呢输入丰益建设集团的官网，都会看到有那种基督徒啊、上帝啊等等的，然后呢他们都不断的宣称、哦、他们是做最好品质的，要给你安全的家，而且他在台中确实做非常多豪宅的建案，塑造自己是品质的象征。品质的保证，可我没想到，我们上段特别讲了，在这个丰彩五二里，也就是天坑案的这个本案里面，地下室竟然已经烂成这样，不止烂成这样，现在房价整个大跌，原本均价是61万，现在出售价剩52万，这在新竹是非常非常少见的。而且呢，不止这个丰彩五二里啦，连隔壁的大有可为社区，你看到叫做丰益大有可为，也是丰益盖的，盖了老半天，哎、欸。我的这个花台也裂了，旁边也裂了，地板也裂了，然后瓷砖也裂开了。所以欧阳，你说这真的很夸张，是不是？非常非常的夸张啊！首先，他这个案子呢，基本上当初在变更造这个我们建造的时候就有一点问题了。什么意思？从13层可以改到32层哦。等一下，等一下。没错，这个其实刚才公积金，这不是精华城吗？对，什么容积率800%的概念吗？欸、精华城没那么多，没那么多。13变32，没错，两倍半哦。对，它是有，它是有这个变的，而且有走环评这些路程，这些全部有啊，因为它环评，它要指定啊，它这边有写啊，没错，要指定表达本建案环评委员由环局长主持会议啊。所以在那个时候，周遭就已经有非常大的反对声浪，因为我的天际线全部都被盖住了，13变32，对，变成盖30多层楼哦，所以这个高度，这个时候大家那时候大家都已经有问题了，但是那个时候我还没有上任，所以我还没有到这么明了的。对，但是可以看到我们地下室变成这个样子，那个其实这个照片呢是已经现场的员工看不下去，偷偷传给我的。对，我们新竹县政府把它保护的有多好，我们完全进不去、哦。我们今天想要知道里面的任何消息，完全不知道。对，这个照片为什么会流出来？因为里面的工地的我们的他们施工到会怕不下去了啊，说下面都已经这样子了，他们还一直要我们复工，一直要我们复工。对，这个是什么？那个是钢板呢、欸，这个是钢板，冲进来的是土，又是水呢、欸，对，随便压到，这个是全部都是公安意外的，非常危险。那你让住在旁边的人要怎么办呢？对，你今天在下面开完记者会说震怒震怒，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夸张，而且还在那边要我们的这个公务处长一定要给他过，公务处长受压迫了，家里有1000多万现金，那我们的杨文科又会有多少呢？刚才说到了，我们目前看账面上的就是只有这个哦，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当初他用他的总部，他对外信誓旦旦讲说，我杨文科用丰益的竞选总部都合法合理，我都有付租金，这是资源的再利用，是，他是这样讲的哦。然后呢，今天政治现金被我查出来了，我查出来以后发现什么？哎、欸，连零头都一模一样，有没有看到20块？连零头一模一样，缴完租金了以后，马上丰益再用下面的子公司捐回去啊，87万7420块，没错，这样算不算免费使用？你就是免费宰嘛，你就是这样子用人家的嘛，这样子拿人家的政治现金，拿人家免费的总部，这样子难道？后面发生这些事情，其实我不意外，这是台面上看得到的。那台面下的呢？好，那另外一件事，也有去关心这个大有可为社区嘛，对不对？是，这是什么样的状况？他们的居民是很生气吗？居民当然是非常愤怒，因为他们就住在旁边，非常就是可以看着整个工地在动，对不对？对。然后看到旁边的花台在裂，路在瘫，都紧邻着他们的社区哦。他们跟新建案只有一路之隔，一个两线道哦。对，他们随时都有觉得我的房子会不会摊下去？每天睡的还有人要靠吃忧郁的药物。那这些裂缝是在这个丰益的这边的这个丰彩五二零开始盖的时候，这些裂缝才出现的吗？没错，因为附近唯一在动的建案只有这一个，而且当初刚出第一个天坑出现的时候，丰益出来先不是道歉。先说什么？如果说要告我们，说要告我们这些议员，如果有人再乱说话，我们不排，我们保留法律追诉权，又是保留法律追诉权。是，对，这个时候就跟我们讲说要告我们，然后第一个事情不是先道歉，先做好，先把周围让大家安心，不是哦，是要先告所有乱说话的人，这个就是丰益当初的做法哦，所以在周遭的居民真的惶惶不安啊。是，难怪啊，紧邻天坑的住户现在说感谢检方追出贪官污吏。无良厂商啊，原因是什么呢？原因是我也是好不容易买一个家嘛，你说新竹人很有钱，可问题是每一个人能够买一栋房子都是希望我可以住长长久久，变成我的 key 给出嘛，就没想到
丰益旁边这样一动工，我家就裂成这样，当然会非常非常的生气嘛。可问题是哦，我们要回到一个政治上严肃的议题，国民党会不会太双标了？昨天我在这边就讲，上个礼拜郑文灿被收押的时候，国民党蓝啊跟白的嘴脸是非常的嚣张。我们在想，上礼拜蓝跟白有多嚣张，这礼拜他们就有多糗。为什么？回力标全部回来了嘛？你不是只有杨文科哦，7月24号还有高虹安哦，7月25号还有严宽恒哦，8月还有林之妙哦，陈崇文现在据说这一两个礼拜也要被起诉哦。所以这些事情是一招又一招来。那在发生这种事情的时候，一个政党的态度就很重要。赖清德在郑文灿遭到收也没有收押，搜索而已哦，声押的时候，赖清德总统就说了。打诈、扫黑、肃贪是目前政府重要的工作，这是不得不了，完全没有护短哦。可是当杨文科被起诉，郑文灿到现在还没有被起诉哦。郑文灿没有被起诉的前提之下，赖清德都可以说不得不了，绝不护短哦。可杨文科已经被起诉了，朱立伦说杨文科没有收贿，法院会还杨县长清白，而且我还对林之妙100%的信心。真的这么双标吗？我们看看相关报道。对林之妙县长有100%的信心。参加敬老活动，跟宜兰县长林姿妙同台，对林姿妙授谈，预计8月底一审宣判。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有信心，对新竹县长杨文科授谈遭起诉也力挺到底。完全不同的案子啊！我再一次强调啊，杨文科县长没有受贿，他是现在是说到底是行政裁量还是独立？我相信在法院一定会还杨县长清白。但外界也质疑，对比郑文灿遭羁押，立刻被民进党停权3年，当时旭珍等蓝委第一时间更高喊郑文灿因此去海基会董事长，静待司法调查，也令绿委大酸国民党对待自家人涉贪根本双重标准。请问国民党，你们这些双标巨婴们，实质影响力的杨文科是不是应该立刻要求请辞？当时我们这么严语待人，我们也应该严语律己，希望国民党能够有自己一贯的标准。蓝委尴尬呼吁党中央还是得祭出高标，但不止国民党主席捍卫自家人清白，同样涉贪遭起诉的高虹安，民众党主席同样挺到底。原来的办公室主任是从李俊毅那边，所以他就把李俊毅那个制度原封不动的搬到高虹安这边来，所以在高虹安被起诉以后，后面他民众党事实上也有人去按铃申告说，那这个李俊毅要不要办？柯文哲不需要护高虹安心切，就要围魏救赵去牵连不相干的人。有点担心下礼拜的宣判结果。对，我一定会把市长的职务做好，这是我现在最重要的工作。对绿营前市长涉贪，蓝白举着高道德大旗，但对自家人似乎难以拿出同样标准。冠廷，这真的是个照妖镜。到底国民党有没有双标？民进党的标准是比国民党更加严格。这个案例一边是所谓的郑文灿，一边是杨文科，一边是郑文灿被收押还没有被起诉，一边是杨文科已经被起诉，而且案情非常非常明确，差很多。哎，你说国民党上礼拜真的太嚣张了。对，真的，你有没有看过双标仔？对，这里一堆介绍给你看。双标仔，双标仔，双标仔。好，郑文灿事情发生的时候呢，我想赖清德态度很清楚嘛。对，打诈、扫黑、肃贪，政府最重要的工作。对，回应人民期待，不得不然。这不得不然，他讲的有多重啊？赖清德对于自己同党同志是很重的哦。对，好，我们看看朱立伦当时怎么讲。这是韩剧政坛旋风，黑金风暴，光天化日之下发生，牵扯严重政治商业利益勾结，社会不允许。对哦，道德的城墙嘛，道德的长城，人间的完人又来了吧？对啊，林涛嘞，郑文灿把市长官邸当成是饮宴应酬的地方，哇，外汇办进来，还有唱歌的设备。企业好朋友通通邀进官邸，完全不避开任何的红线。我跟你讲，我现在一定要吐林涛了。对，林涛有没有任何一个证据说郑文灿在官邸里面饮宴？没有，对不对？杨文科有没有？杨文科的面对记录是明明白白写的新竹县长官邸，新竹县长官邸，新竹县长官邸，新竹县政府县长室，他写的是明明白白的哦。真的，我要讲，就算今天郑文灿有找人找朋友
去官邸吃饭又怎样？代表你瞧事情，杨文哥，你找人到县长官邸瞧事情。收礼券是明明白白被监听到的、哦。我要再看一下，给大家看一下，他是真的找大家进到你的县长官邸、啊、收礼券呢、欸？对啊，哎啊，你要吃饭有问题吗？对啊，这不是双标，这是林涛嘞？哦，现在林涛嘞、啊，林涛出来评论一下。林涛人在美国，出国。第三个我要讲一下刘彩薇哦，厉害厉害厉害，郑文灿不止他家。据说有另外一个密码叫复兴路99号，对，是一栋大楼里面上深色场所。其实桃园都知道复兴路九十九号就是酒店楼啦。对啊，整栋都是嘛，对不对？对。但是晚上离开市府会去的地方，郑文灿哦，两个地方，他家跟这个地方有没有证据？说实话啦，刘彩薇，你有任何证据郑文灿有去这个地方吗？是，你没有任何证据。但是现在有证据的地方来了，而且他的讲法还是郑文灿下班只去两个地方，对，一个是回家，回家就到林涛这边设宴宴饮，对，另外一个呢就是去复兴路九上，就去占酒店。好，现在呢你酒店没证据，你讲成这样嘛？对，现在有一间酒店有证据，哪一间？喜来登酒店。对。喜来登酒店的总统套房。对，这边也写的清清楚楚的，喜来登饭店东莞2109号的总统套房，对，所以复兴路99号没有，没有，有复兴路99号没有，有喜来登饭店的2109号，对吧？所以你有讲什么吗？对，你有讲什么？你没有任何证据，你可以讲说人家去酒店。对，那刘彩薇出来评论一下喜来登的2109号嘛？对啊，现在林涛跟刘彩薇评论来了，大家看一下，就是这样，没了，好。评论一下嘛，评论一下嘛，好，大家都评论员，评论一下嘛。他们两个没评论了，我们来看有评论了，好不好？好吧，好。朱立伦有评论，有。杨文哥没有受贿，什么杨文不会不是让大家感觉有如韩剧《政坛旋风》或者《黑金风暴》能在光天化日之下发生官商勾结吗？你可以评论一下杨文哥。没有，朱立伦未卜先知，是他说法院会还杨县长清白，是吧？而且他把杨文科跟林之妙放在一起，林之妙他也100%信心啊、哦。对，杨文科不知道是该哭还该笑。去林之妙8月就宣判，对对对。所以如果8月宣判有罪，朱立伦你要确定的，杨文科可能也GG了啊。好，林思明也讲话了，是郑文灿爆出涉贪刚被收押。是为了掩盖自家丑闻，国民党新竹县长杨文科才火速遭到起诉。哇，国民党真的厉害！民进党的人被抓骂民进党，对，民进党的人被开枪骂民进党，是国民党的人被开枪骂民进党，是连国民党的人被抓也骂民进党。哎、欸，这我要讲一下，国民党是有顺序的。是第一阶段呢，当时抓国民党人讲说，你们都半蓝不半绿，对，那、啊、抓了民进党的时候说你们民进党内斗，对，现在抓了国民党说，因为抓了民进党的人，现在呢社会风气对民进党不好，所以回来抓国民党，都你们国民党在讲。对，所以这是什么东西啊？然后呢，柯文哲最扯，柯文哲说杨文科是公务员，不会贪污，这跟高虹安是理工女不会贪污有没有什么不一样？说真的、啊，这个逻辑我们是完全不能接受的。但罗廷伟我就要讲一下，结果回的最得体，叫罗廷伟。对，应该检讨这么严以待人，也应该严以律己。对嘛？所以立委们可能会被罢免是有差的。是，讲话稍微罗廷伟变正常了，变正常了，变正常了，不能再嘴秋了。对，可民进党在这部分回应，对，我要做一个类比，是什么叫哀金勿喜？没错，对不对？国民党、民进党的人、嗯哦、被这个收押的时候，对，国民党是一片叫好，所以一片酸言酸语。是，民进党今天怎么回的？官方民进党的回应是讲说，针对其他政党的家务事不多做评论。对，但我们这段时间能看到，民进党有非常多明确完整的联能制度，作为内部的自我要求，来一样的标准。郑文灿前发言人发言的，我现在不是发言人的，所以我可以讲前发言人。来，郑文灿第一时间他是不是自己辞掉海基会？杨文科要不要辞啊？两个比比看，政党真的差很多。好，非常谢谢冠廷，请冠廷回到位置上。这时候就要请佩姐。我觉得这两边真的非常大的对比。什么叫双标嘛？什么叫双标仔？第一个先比标准，什么叫标准？郑文灿还没被起诉，一他就先请辞；二民进党就停他权。杨文科是已经被起诉了。一杨文科没有请辞，二杨文科没有被停权，这第一个比标准，第二个比抹黑。
郑文灿我都讲哦，郑文灿只要拿一块钱，他要坐多久的牢，我都觉得应该，而且要严判，要重判。可这个人不代表你可以毫无证据的去泼脏水，毫无证据的去放些东西。来，刘彩薇说郑文灿都去酒店，叫做复兴路99号。现在呢，杨文科也去酒店呐、啊，酒店的总统套房没错吧？我的意思是，为什么他们现在不出来评论一下？双标仔啦，就双标仔啊！刘彩薇讲的活灵活现，刚刚他也在现场，你是有跟去酒店有，你又知道那个地方，郑文灿下班都只去那，你好歹拿张照片来啊！是嘛？你要连连看，你总是要有图嘛。对，你有图你就自己凭空想象，自己在那边脑补。国民党就双标啦，我觉得这出大事了，然后还持续有话讲，这也厉害了。欸，人家杨文科是有起诉的哦。起诉书里面写的哇，精彩了，有够好看。那个听说你看了好几次，津津有味。没有错，我还真看好几次，因为那个剧情还不是一般人可以写得出来的、哦。对，哇，藏宝图的啦。然后呢，在这个县长在喜来登饭店呐、啊，可能还怕手机监听，还叫随护随护，你的手机给我打。没错。打给那个阿渊呐、啊，有没有？对，阿渊打给阿渊呐、啊，这个一定要想办法给他过。没错。哇塞，这个剧情这简直就是我们三立八点档都很难忘。三立八点档最近很忙哎、欸，又要抄麦玉珍的论文，他的生平，又要抄杨文科如何去喜来登桥事情、啊。因为这些这个起诉书的内容，我真心觉得都已经超越这个编剧了、啊。那所以在这么曲折这么检察官都已经查到这些对话啦，然后这些行踪啦、地点啦、人事实地物，哇，通通都这个写在起诉书上面。然后杨文科说这检察官的推理，国民党竟然还有话讲，对，相信他的清白。然后林思明还说这是为了掩盖郑文灿的丑闻，笑死人了啦。郑文灿他被搜索就已经这个民进党就要承担了，就要对，然后民进党就说他、啊、如果他收押的话，我们就立刻给他停权三年。然后呢，这个总统也出来说话，总统不出来说话，国民党骂；总统出来说话，好、哦，你看总统伸手了，有没有？对。然后说哇，这个郑文灿要辞职，必须辞职。然后呢，哦，辞职了之后，你邓伟求生呐、啊。不管怎样，国民党都用政治的眼光在判断司法，在针对司法的案件做政治上面的攻击。对，好不好意思啊？想一想你们的林芝庙，拖着那个行李箱还去烧证据，还去烧啊？里面啊，我装情书啦。这种话你也信？对哦，国民党这样子只会降低自己的格调，因为呢，司法就是应该要有一致的标准嘛。说这些剧情都已经是让人觉得写得这么具体了，然后旁边的人都已经在警告了，然后你国民党还要力挺下去，不止他，还有高虹安。新竹县、新竹市可以完成大新竹合并的，用贪污来合并，是不是？一个高虹安贪污，县长、市长一起进去，有没有贪污图利？两个哇，合并起来了，有没有？那所以这的确是让人觉得，这个人是得罪谁了？当初讲好的大，不是希望说新竹县市合并啊，我们可以做一个大新竹的这种完整的规划。结果你们还没有完成这件事情，你们各自在那边给我搞贪污。那同样双标的还有谁？王国昌出来咆哮一下。哦，对哈、哦，王国昌出来帮忙连一下嘛。好久没关系图帮忙画一个、啊。好久没听到你咆哮了呢。郑文灿出事的时候，有没有叫他赶快辞？有发有没有发脸书？啪啪啪啪，有连发九篇，有没有？有。郑文灿该死哦，发了九篇。请问一下，新竹的杨文科发个两篇嘛？郑文灿那个黄国昌发两篇来看看，是不是出来连一下嘛？讲个两声嘛？咆哮一下嘛？分贝要一样嘛？好不好？我问委员哦，委员现在摆在你面前。讨论杨文科案有四个选项 ，A、B、C、D 四个方案可以让你选。A 选项服从朱立伦主席、贵党主席说100%相信杨文科的清白，这是 A 选项。
B 选项服从贵党立法委员林思明说，杨文科是清白的，杨文科会被抓，是掩盖民进党丑闻。C 选项学柯文哲，公务员出身，公务员不会贪污。D 选项，我跟你讲，有条活路，我听过。应该检讨这么严以待人，也应该严以律己。A、B、C、D， 今晚你要选哪一道？小朋友才做选择，我全都不要，全都不要吗？开玩笑啦，哪一个比较符合嘛？感受一下。好，我觉得道理上，大家罗廷伟这讲的是正确的哈。哎呀，问题在，但是我们在这个朱立伦，怎么样来？那我也说罗廷伟是正确的，你是不正确的。不要急，不要急啊！我们在这朱立伦主席的领导之下哈，当然我的 A 选项我也必须选啊。我们国民党主席讲的。不过朱立伦讲，你看他其实讲的内容哈，他是说这个法院会怀疑杨文科的清白。哦、他是讲杨文科没有受贿、啊。对，为什么没有受贿？我觉得他的语义 很清楚啊，因为现在杨文科他面对的是这个就是没有查到大笔的金额，跟他的什么江文渊就是江良渊的处长阿渊的处长不一样，处长在那个什么水管里面把杨文打起来，然后一堆汇款在里面。那的确，杨文科本身他现在所谓的这个六十多万的现金，好，包含参券的部分，参券杨文科是说他没有拿参券哦。那六十几万现金，他也说他自己的自有资金等等。对，那你说他到底有没有所谓真的是有收贿的部分？以目前的证据来说是看不到的。可图利也是罪。好，那图利对不对？朱立伦就厉害了、啊，果然是我们党主席啊。他说是这个图利还是行政裁量权？好，这个要看法院的判决了。好，所以没有收贿还杨文科的这个清白，但图利不一定。哎，没有，我不知道、哦、那对林志扬百分之百有信心，当然要有信心，然后毕竟自己的。你说有信心会被关还是有信心会过关？哈、哎，这我也不知道哈、哦。但我回到客观来说啦，一个党委员讲话都有埋伏笔，对，没错，这个我也不知道，不容易，不容易啊，在我们这边上节目上久了，这个功力大增，功力大增。那我讲不下去，好了，还继续。对了，不过我觉得回到这件事情哈，就是说，就常理来说哈，这个检调他们的这个检察官的起诉书的包含新闻稿内容，对杨文科跟建商之间的关系联系的次数是蛮明确的，而且很多次。所以我们总不可能去说啊，检察官作假，不可能。可以啊，杨文科就讲啊。谁说？杨文科说啊，检方以片面、间接、无直接关联的推理，而且备受质疑，司法实务很有疑虑的图利罪来起诉我，搞不懂啊。没有啦，杨文科他有时候没有采纳，他其实是针对，就是说他的，譬如说他针对他自有资金的六十几万部分，他去做解释。是是是，他认为检方没有采纳，但问题是今天譬如说我们看到列表嘛，对，在喜来登总统套房的会面，然后包含打电话，还从100喜来登总统套房2109。对，而且他从105年就开始，2016年。换句话说，这件事情其实检方曾从挂线挂八年，当副县长的时候，对，就已经开始在挂八年，所以等于是都很具体的发现他这个通联记录嘛。那这样通联记录被掌握之后，即便哈，最后假设杨文科是完全没有收受贿款，对不对？但就因为这个所谓图利罪，就是什么？就是说可能还是会造成因为职务。让某个厂商他有特别的一个利益在优惠，对，这也是图利罪，所以也会有因此可能会被判刑，包含以前台北市李树的就是这样，5年以上哦，对啊，所以这样子部分还是他接下一个攻防的重点。徐小欣的大姑丈夫杜秉成因为涉嫌洗钱遭到起诉，羁押4个月后17号再开庭，遭法院裁定续押。杜秉成从法院刘志士一体检到法庭，不仅手抖紧握麦克风，情绪还很激动，法警因此上前介护，而他一开口就向法官告御状，表示在进入洗钱案主题前要先声明一件攸关人身安全的事，今天不讲怕以后就没机会说。杜秉成表示6月开演押庭时，他在法庭爆料徐巧芯涉及国造潜舰声问案、收受回扣贿赂案、内线交易案后，在看守所中午用餐受到管理员要求特别安检，认为基层遭到操作，受到相关压力。看守所为维护基本的安全啊，每月会办理例行性的设防安检啊，那并非针对特定人员。
原本检方开侦查庭时，怎么问杜秉成矢口否认，但十七号一审到法院后，杜秉成甚至没阅卷，当庭认罪，并说自己不是诈骗集团，是受到诱导操纵的地商，表明都是做合法生意。法官立刻回呛：既然合法，为何认罪？杜秉成又说：只是想把生意做大，没想到因此陷入巨大犯罪行为中。被告虽然认罪，却对于自己的犯罪行为完全交代不清楚。那这会让法院认为说，被告事后是不是还有翻供的意图？杜秉成接连爆料徐巧芯跟暗指看守所遭施压，徐巧芯表示上帝要他灭亡，必先使他疯狂。针对一个满口谎言的人，恶事做尽的人不值得回应，希望司法严惩这种恶徒，昔日亲戚彻底撕破脸。我昨天就讲说，哇，立院休会，法院给我开会，哇塞，这起诉书特别多，还有一个起诉书在这边，台北地方检察署检察官的起诉书，起诉谁呢？杜圈圈，杜圈圈是谁呢？就叫杜秉成，杜秉成是谁呢？徐巧芯的大姑父啊，还有嘞，另外被告刘圈圈，刘圈圈是谁？就是刘向杰，徐巧芯的大姑，还有的被告林圈圈，就是林怡伦，哎，搞半天起诉书被我们拿到了。因为昨天他召开的叫什么延押庭啊，就是我说我到底要不要再延押嘛，对不对？所以延押庭的内容全部都传出来了，状况是这样子的，我不知道徐巧芯有没有涉案，因为检方说立案调查，可我知道徐巧芯、刘彦理说谎，因为林宇伦在延押庭里面直接说刘妈妈打给我的太太，亲口表示刘向杰不能吃苦，能不能请林宇伦顶罪，真的有顶罪说哎，仁俊哥。而且这件事情啊，事实上啊，对于这个所谓徐巧芯来讲，因为过去他说很多事情他都不知道，而且呢，有很多包含刘家的事情，徐巧芯在一开始的时候都有代为发言啊。对，所以你现在可以看得到是林宇伦呢，在这个庭上的时候就表示说，哎，刘妈妈打电话给我太太，说要他能够顶罪的时候，是因为刘向杰不能吃苦。那难道林宇伦就能吃苦吗？我就能吃苦吗？林宇伦命贱吗？皮比较粗肉比较厚吗？所以呢，这一次为什么林宇伦他可以获得这个所谓的交保？对，其实来自于是因为当时刘妈妈打电话过去的时候，他的家人就说：“哎，不对哦，情况不对哦。”对，因为原先律师的部分，现在看起来也是刘家对也有帮林宇伦找律师。对，所以呢，第一时间呢，他们决定更换律师，也是由他的太太呢就直接出面讲说：“哎，不好意思哦，我的律师要。”所以林宇伦最后就50万交保了。所以我觉得在这件事情上，当然了哦，现在就这个起诉书上面确实也没有这个所谓徐巧芯跟他这个先生的这个所谓的名字。但是呢，我们就回来看哦，事实上你可以看到了，这一位他不是很熟的姐夫杜先生啊。对。不是很熟的先生的姐姐的老公叫杜先生、哦、他呢其实在法庭上面、欸、我跟你讲这也很特别你知道吗？对，因为在这一次这个法庭上面呢，事实上、欸、这个杜秉成先讲，对，法官也有说、欸、那就换你讲话，杜秉成讲下啦、哦欸、结果没有想到你知道吗，他拿到麦克风说激动的颤抖表示、欸、他说什么你知道，有句话我一定要现在先讲，怎样？法官没机会吗？对，我跟你讲，他说，因为我现在如果不讲，我后面可能没什么机会。真的假的？法官那时候还决定，好好，那就让你讲。我情况很严重，怕不说会来不及。来不及啊！而且你知道，他说我有人身安全跟司法权的问题，所以法官当时一听的时候，好，那就跟你讲。你讲，你讲，那但是别恭喜啊，这就重要，对吧？对。结果你知道他说什么？他说呢，哎，这个杜秉成说，他之前在侦查中羁押庭的时候，因为不是曾经讲过说徐巧芯有三件事啊，对，一个是叫做潜舰声闻啊，收受回扣哥或者是贿赂，还有内线交易的这件事情，对，但是我没有讨论过，哎，结果没有想到，你知道杜秉成说，他说事后他在台北看守所就收到了什么监狱人员跟主管的叫做特别安检，什么他被关照了，其实一般来讲、哦就是、我先帮北所平反一下，北所说这叫做空泛指摘，他意思是什么你知道，你不检查别人只有检查我、啊、对，你只有针对我来检查，对，而且他说什么你知道，他说我被狱方询问你出庭说了些什么，关狱方什么事，有没有多说什么，甚至还说了一句叫做说了什么不该说的。等一下，狱方是狱方，检方是检方，法院是法院，狱方就负责管好犯人，让他不要跑走就好，是检方是负责起诉犯人，法官负责审判，
你狱方凭什么问你出庭说什么？而且他现在其实还是在所谓看守所的这个阶段嘛，不是到监狱里面去嘛。对，所以当他今天这样说的时候，大家当然会觉得就是，哎，那你这样是什么？那你知道杜秉成当时的讲法说，是不是有特别的人交代要做这件事？是，所以哎，这个说法在居然就这样被暴露出来了，你知道吗？当然，杜秉成有可能撒谎，我不知道讲，也有可能只是因为就记者回报的描述，他是拿到麦克风，情绪激动、颤抖的表示是真的害怕哎。所以你可以看得到哎，在这件事情里面，为什么相关人等哦？你看，包含到你讲的杜圈圈、杜秉成哈，还有刘圈圈、刘向杰，甚至呢啊，这个就不用再圈圈了，就这个林宇伦。对，就大家在这个说法上面，哎，我告诉你哦，各自都互相都不容哦，所以杜秉成是说有外力介入让他被特别安检，那刘向杰呢？好，那刘向杰其实我真的讲哦，这两个人真的可能感情真的很不好，你知道吗？他说我只是协助丈夫查，所以我是会计啦。哎，我意思就是说啊，你有什么代志拢另案拢伊啦，拢杜秉成感情有这么不好吗？是，所以你看检察官就说。刘向杰会随别人的说辞变动更迟、他说你三月的时候你说不知道公司的这个网银账号密码，结果你发现另外一个公证说有啊，你有使用账户的时候，刘向杰才说哦，我也知道账户跟密码，所以呢，他在这个羁押庭上面就申请羁押嘛。对啊，那我讲实话，你啊，你变来变去的，哎，说实话，到底哪一个讲的是真的，哪一个是假的？对，也没有人搞得清楚啊。对，好，非常谢谢任俊哥，我们请任俊哥回到位置上。所以对于徐小强来说，他的案子到底会怎么样？检察官讲很清楚，会另案侦办，会被起诉。当然，我们持续去关注哦。可问题是，我们想请瑞德哥来到电视墙前面，有另外一个人真的可能要出大事，那个人叫做高虹安。高虹安是这样子哦，24号要宣判，对不对？没错。照理来说，我们都无罪推定，你还没判之前，我们不能说你有罪。可是瑞德哥，你说你看了新闻，你发现。全世界包含高虹安阵营、新竹地方，包含国民党阵营，都在讨论高虹安如果被抓走会发生什么事。更可怕的事情是，连高虹安可能自己都觉得要被抓了，开始拍毕业影片了。胡说！高虹安今天在接受媒体访问的时候，就问到有关于杨文科的相关的案件啊，然后呢，还有他自己啦，到时候礼拜三、下礼拜三被判，如果万一有罪，他只要判决有期徒刑以上有罪的话，他就立刻停止了。那么问到这个时候，高虹安说，高虹安的意思是他其实很不想谈，你知道吗？不想谈，很不想谈这个问题。为什么？他要认为做市长活动比较重要，参加活动还有这些行程，因为现在 做一天少一天。不，对对，等一下，且做且珍惜。我听高虹安这样讲，我觉得怪怪的，为什么呢？市长不是市政比较重要吗？哦，对啊，怎么会是参加活动跟行程比较重要？他且做且珍惜啊！哎，没有错。事实上，高虹安呢，他自己啊一直在脸书发，我今天去了哪里？我今天做了什么事？我今天要看了什么？对，然后他忽然接受专访，7月17号，没有错，高虹安专访123，没有错。然后呢，他说这个澄清速度赶不上抹黑，那么他正向以对的让市政这个大进步，而且他竟然说他认为他做的跟这个林志坚当时的一样好。对，天哪！你做的跟林志坚一样好，那就跟谢国良认为他的基隆做的完全不输林佑昌一样，对，所以莫怪这两个人分居台湾的22县市的第一跟第二名倒数，你知道吗？可是状况是这样，我们通常讲，刚冠你是内行的，市长会接受专访只有两个原因，一个是要离任的，一个是要选举的。那高虹安是哪一种？他是属于那个，因为现在他应该没有要选举吧？此时不讲，更待何时？你总不能下礼拜四接受专访吧？对不对？下礼拜四接受专访，搞不好就不需要专访了，对，媒体都不想专访你了，是，对不对？所以呢，他为什么在这个时候特别这样讲？意思说，我做了北派，他毕业旅行，我新竹市长哈，继续做了北派，但是也留下一个伏笔，万一下礼拜三判决有罪，对，那又来了。那又来了，就按照民众党跟国民党一向用的这个伎俩，就是政治司法破坏，对哈，介入。来来来来，高虹安的那个新闻稿已经帮他想好了，过去一点，过去一点。柯文哲可以说高虹安没有收尾，法院会还不对啊，法院已经宣判了，他在改二审会还高虹安清白。司法会啊，如果万一没有，还是判决确定。二审可以讲二审啊，对啊，万一二审也是判决确定，判决确定就出狱，最高法院也判决。没有判决确定出狱就更生人当总召，没有总召。那黄国昌可以说。郑文灿才刚爆出涉贪，为了掩盖自家丑闻，高虹安赶快就火速被判刑。来，导播带我，导播带我。关于高虹安的事情，我的立场一向很清楚，该怎么办就怎么办，就这样。然后
等于他一定讲这样了，我跟你保证，听君一席话。等于一席话，一席废话，你到底讲了一席废话吧？对不对？该怎么办就怎么办，我保证他一定讲这个啦。没错，换你来了。好，那么事实上，他的毕业旅行讲了两件事。高虹安事实上呢，就一直讲说我是正面迎向这个抹黑哦，所以他已经告诉你了，下礼拜如果判我有罪，是抹黑。抹黑。好了，这不理他，就是你要、这本身就是政治，也是用大数据来解决新竹的交通与教育。你说最没资格讲的就是交通跟新，没有错，跟教育。各位解释一下。他上任18个月，换了3个教育处长。最近这个教育处长从嘉义来的，也是有被人家这个批评，监察院调查3次，被媒体这个人要披露等等嘛。上任以后换3个，对不对？都来不及，来不及。整个新竹到底要怎么样啊？搞不好有些地方都还没去，就已经又换一个了。对，那交通的部分呢？叫这个新竹市的交通处呢，才因为工程传出图利收贿弊案，新竹地检署的指挥廉政署才去带回相关的人员嘛，5名检察官侦讯12人。新竹到底是怎样？我告诉你，他警察局有22个人被收押，你给他多一个21个，21个被收押，21个派出所也才20几个人。但是这件事，整个派出所团灭。但是你这件事要还高虹安公道，他没有说。包括治安，你知道吧？对，他如果说交通教育，你交通处也做点也有贪污啊。好，就在这个时候，那么就在这个时候，那么很多地方就会传出来说，哎，敏感时候，高虹安可不可能请辞拼补选？那个理论是什么？因为高虹安如果下礼拜三被判决有罪，他停职，对不对？对，他停职了以后，那因为任期没有过半嘛，那因为一审、二审、三审一定会拖过任期嘛，对不对？所以呢，那么如果这个时候呢，高虹安就是不是就不能选了？是、不能选，壮士断腕，直接请辞啊，是请辞就投入补选了嘛？不是啦，投入补选了以后，他就说我是被政治迫害，再选一次，我就再次当选。你请在公共哎，不是论的，这个这太好笑。高虹安阵营、新竹地方还有国民党阵营，大家都在讨论，全部都在讨论高虹安被判刑之后要怎么补选，太不给高虹安面子了吧？你没有听到有一个版本是说、高虹安判无罪，还他清白。那这个大概只有这个柯文哲会这样讲吧？是。那为什么大家都这样讲？对，大家的新政。都认定对不对？下礼拜三被判决有罪，几乎高于99.99%的可能性嘛？但是这个可惜了。为什么？新竹市好不容易在林智坚8年的市长，让我们对所谓的旧日的封城啊，可能改观。对，就好像林佑昌在基隆，让我们对基隆改观。本来是又老又穷，对，基隆整个翻身，现在又翻回去了，对，你知道吗？所以非常可惜，这两个新竹市跟这个基隆市。都曾经是台湾的省辖市，那么在两个不同的这个市长啊，民进党的市长的这个带领之下呢，脱胎换骨，结果没想到现在变成这样的一个结局。如果下礼拜三这个市长又因为贪污罪被停职的话，新竹市的新竹市民啊，你们真是情何以堪、好，非常谢谢瑞德哥，请瑞德哥回来。为什么？我先讲哦，我们台湾是无罪推定嘛，对不对？下礼拜三7月24号，高虹安一审要宣判。高虹安一审宣判不见得有罪，我在讲的是不见得有罪，没有一定是一定会被定罪哦。你没判出来怎么知道？赶快问时机姐。现在好笑的事情是，全世界都认为他会有罪，风传媒的独家，新竹市长争霸战，什么东西啊？我都还没被判刑，就来新竹市长争霸战。因为高虹安他涉及的案子，其实在台湾并不罕见。好，那真的，另外我还问你哦，最扯的是，高虹安也觉得自己有罪。开始接受专访，冠廷有经验嘛？是要专访只有两个嘛？一个是我做满8年，我快卸任了，我赶快受访来定调嘛。一个是我要选举嘛？对。啊，高虹安一没选举，二没做满8年，还有脸专访？那专访还在讲大数据，你什么都扯大数据，大数据解决交通跟教育问题，你的交通处就已经2、3个人被抓，而且是连续被抓。你的教育处18个月，童凤娇。陈木金、林立生已经换了3个处长，这跟大数据有什么关系啊？可是他的确透露出一种告别未来、告别味，高虹安要拜拜了。因为他在这个专访里面特别把自己跟前任的林智坚来做比较，我没有比他差呀，就是感觉上已经到了一个收尾，所以收尾帮自己做了一个定调，就是我。比林智坚还要棒。另外一个就是谢国梁也在搞这套的，还在告别。所以真的透露出一些好像嗅出一些味道，可能要离开这个职位。对。那为什么他会这样子嗅到这个职位？以及大家都在分析说，哦、接下来的新竹市会怎样？新竹市到底谁要选？
是因为他的案子的确不罕见的，过去有太多这种公职人员，然后去 A 助理费，然后过去的案例判起来其实都有罪。最有还有一个就是台北市的嘛，台北市的阿童嘛，童中他才拿50000块嘛，50000块被判几年呐、啊？童中院判好几年呢、欸。对，那所以呢，在这种状况底下，高虹安因为他也是挪用了助理费，那在这种状况底下，的确是被判有罪的可能性会比较高一点。一因为时间关系，我们进广告、嗯。可是因为十几姐哦，外貌虽然年轻。可跑新闻的资历特别长，哇！国大代表的时候就开始跑新闻，哎，这倒真的。所以我们进广告，回来让十一姐分析，在她几十年的新闻生涯，这种真的很难跑吗？我们进广告。欢迎回来，新台派上线。今晚的节目没有极限，我们都知道7月24号高虹安要宣判，能不能有罪？坦白讲，我不知道，我也没有把握，我也不确定，因为这些事哦，台湾是无罪推定，我们不是法官，只有法官才知道高虹安最近会不会有罪。可问题是，有趣的地方来，好像全世界都认为高虹安会被判有罪。我昨天讲嘛，不是我刚刚在讲嘛，对不对？新竹市长争霸战，高虹安请辞拼不选，林智杰敏感时刻现身，什么意思呢？高虹安的团队跟高虹安讲说啊，你就先请辞哈，你请辞之后就可以补选什么？啊，细节我不谈，反正高虹安的团队在推演说，如果高虹安被判有罪该怎么做？然后呢，国民的新竹的地方也有两个剧本也在推演，高虹安如果被判刑，那怎么办？然后呢？国民党呢也说，那不然派郑政潜好了。可如果郑政潜去的话，他要修补议长许修睿的关系。国民党在想，高虹安被判刑怎么办？然后林智坚，林智坚很好笑，被抓包。通传媒掌握，林智坚7月5号突然以有旧部要去德国工作，恐怕很久不能见面为由，回到新竹宴请地方记者吃饭。林智坚有没有在想？我不知道。可问题是，高虹安自己竟然也在想会被判有罪。开始拍毕业影片了，石青姐。除了毕业影片有告别位之外，我觉得这样子的市政府，谁会对这个团队有信心？你看我们刚刚讲大数据解决交通跟教育啊，他出问题的有教育处，有 交通处，有警察局，刚刚都讲几乎要团灭，还有民政处处长 Sweety。对，然后呢，真的呈现一个上梁不正下梁歪，然后哦，这个还跑去台中借将什么吴黄生的，哇，这个是吴黄生请辞市长的嫡系人马，就是人潮也都各自这样子求去啦，对，就是说你也留不住人，然后留住的人呢又出包哦，又被监察院纠正，然后又被约谈，然后这个被起诉，可能要团灭。而市长在忙什么？市长在忙出庭，他不但忙自己的特别费的这个助理费的这个诈领案，他还忙自己的论文案，因为本来想说，哎，不对啊，他那个助理费案不是应该要快要宣判了吗？结果他昨天又出庭，我跟你讲，昨天出庭是论文，也就是说他的案子太多了。我跟高虹安还有一案哦，高虹安跟我争那一案很有可能会杠上开花哦，可我现在压在这边。哎呦，已经在进行了，你开好几次庭了，可能会杠上，我先压着，我等下礼拜三高虹安确定的时候，我再跟大家报告。可是时间，你说你跑新闻跑几十年，对，明下礼拜几率很大。所以啊，就是你看到这样子的团队，就表示说，其实大家都这个纷纷求取，留不住人嘛，因为知道说这个市长恐怕也不是那么的稳当了，因为你根本心不在市政。哦，对哈，哦，如果这个市长可以当8年，对，我童凤娇，我陈木金，我再苦也吞进去啦，啊，我就在这个位置上面啊，对不对？那可是因为你市长也就每天都可能在出庭，或者是他即将要宣判，而且还不止一个案的状况底下，下面当然就会人心浮动。没错，所以人心浮动，你要找人来补，这人跑掉了之后，你市长要找人来补，你就找不到人来补你这个洞嘛，对，所以才会找到什么被监察院纠正3次的教育处长来，就是这个哦，找到一个哦，找到一个走投无路的，有可能，因为他可能在别的县市无法求职，一般要被纠正3次很难呢，不容易啦，我被纠正了3次哎，然后哦，没有想到啊，碰到一个佛心来的，愿意赏识他的高虹安，然后赶快跑去。所以我觉得对新竹人来说就辛苦啦，你们选出这样一个市长，结果他都在忙自己的事情，然后上梁不正下梁就一定会歪嘛，然后所以人员就会来来去去像流水一样，
请问这样是要怎么做市政？对，这样怎么拼市政？然后这个官司宣判在即，这个市长就上专访，然后做帮自己做一个总结，我做的没有比他差啦。那你说是不是自己也预知了自己未来 不幸的未来？他到底用什么样心情上专访啦？高虹安，没关系，有罪没罪不是我说了算，我们下礼拜三法院判决，如果有结果我们再跟大家好好报告，对不对？可是现在可能有一个人也惹上了大麻烦，那个人叫做董念台。你没有听错，那个人叫做董念台。好久没看到董念台老大哦，董念台老大。董念台是这样子哦，最近被提报，董念台寄了这个这样的简讯，这简讯很长的、啊，然后寄给这个非常多民进党的议员，内容大概就是说他要成立一个黑鹰部队啦，然后这个黑鹰部队呢要歼灭青鸟啦，安诺安诺。那其实坦白讲，这如果是董念台的幻想或是被盗账号，没有人有意见。可我们三立的记者跑去独家访问董念台，没想到董念台就说：“我真的要组黑鹰部队来对付青鸟，这也没关系。”可他竟然说要用什么手段呢？他说我们大概会规劝在先，如果规劝不听，我就暴力伺候；在那边胡闹，我就巴掌伺候。哇，你公开说用暴力对付青鸟，这你犯了恐吓罪哦。就董念台好像没在怕，我们看一下董念台是怎么威胁、怎么公然恐吓的。这些青鸟哈、哦。都不懂法律，不懂社会是非跟政治是非，在那边凑热闹。他可能不知道，就是说他那个时间拿去读书，或者能够，像成年以后你再参与政治，对他们是正面的。那我现在一定要把他们，为什么取黑鹰，鹰之鸟嘛，所以我就黑鹰把它消灭掉。先规劝，希望他们能懂。如果他不听劝，还在那边胡闹，就巴掌伺候。我是受刑人服务中心的老大呀，全国受刑人都把我当神看了，所以我要多少受刑人，多少受刑人，不吓他们哪会长大？我们也是被吓大的，所以我们一定要威胁他们，恐吓他们，希望他们能够明辨是非，不要误入歧途。我们出发点是善意。但是善意需要暴力帮忙加持才有办法达到我们的善意。我发给全国立委，黑蓝绿白都有发，我希望赖清德能看到。哎，瑞德哥，我看过恐吓罪，没看过恐吓这么嚣张。他第一个说要暴力伺候，要巴掌伺候；第二个说我要恐吓他们，要恐吓青鸟。更扯的事情是，好，你说是个普通人，你去论证说我心生畏惧，恐吓罪前提是心生畏惧嘛，对不对？可能还不行。可是问题是，董念台是黑道状元，他自己讲，而且他受访的时候，他竟然说：“我是受刑人服务中心的老大，我要多少受刑人就有多少受刑人，最少绕500个人出来。”哇，我心生恐惧嘞，还不赶快办他、啊？董念台呢，我认识他几十年了，是、哦、那因为他很会这个制造新闻嘛，对，比如说要去跟这个、当时还说去跟吕秀莲求婚啊，好，他其实是在制造新闻呐、啊，好、哦，他追过吕秀莲，不是他没有追过吕秀莲，但是他这个就搞这些噱头这样等等啊。那么董念台呢，他自己本身其实他并不是真正所谓道上的黑道，他不是，他说他黑道状元。啊他是受刑人的老大、啊、他出过这个所谓的、黑道状元的书、等等啦。那么他不是我们正统说的那种所谓的道上的那种老大，就是、他虽然、跟、也因为这样抓去关、他问题是、其实跟我们认知上的比较不一样、他自己讲过他比较属于政战类的这个、道、黑道就对了。什么叫政战类的黑道、用他看给的、口才很好啦，这样子啦，那样子的一个政战类的黑道就对了。那么因为呢他成立过这个所谓的更生受刑人的、服务中心、所以他说全国受刑人把我当神呢、对，没有错了，那是他讲的。那我要绕多少受刑人就绕多少，最少500，最多10万。如果今天呢是一些道上大哥，对不对？真正的道上大哥，有白狼啊，那些啊，白狼他随便喊也有几百位没有问题。不过白狼跟这个董念台呢，在道上的地位是不一样。你说不一样？那董念台呢，现在在哪里？董念台现在啊、之前在台北啦，在哪里？后来到了台南去。对、所以到了台南去了以后呢，就大概以台南为他的活动的这个地点啦。那么
为什么会发了这个？其实这个所谓的简讯也发在他自己的脸书上。对，那董念台就是这样，他很喜欢讲这样的话，是因为他知道一件事，恐吓罪根本也不重，不重吗？恐吓罪不重啊，恐吓罪很轻。然后呢，现在呢，刚刚正好讲警政署有没有睡觉，警政署没有睡觉，因为他们已经跟中正一分局报案了嘛。所以呢，那么这被恐吓人报案后，台北地检署刚刚已经分案由检察官直接指挥中正一分局啊，这个直接处理。那董念台因为刚好他这几天来台北就被抓了，不是被抓，就顺便，其实我建议就把他直接叫来这个笔录。亚瑞德哥，你说恐吓罪不罪不重？恐吓罪不重。那如果十个人告他恐吓罪呢？问题就在这个地方，十万个人告他恐吓罪呢？如果他是不是发给很多人，对不对？啊，如果我们现在的方式是没有他公开呛啊，对，要吃青鸟啊，要赏巴掌啊，要闹狼啊。我去过现场，我也是青鸟，我恐吓，我害怕啦。问题就在于你虽然恐吓，虽然害怕，但问题是他说的是青鸟集团、青鸟行动，他没有说是你李正浩。我有去现场就是青鸟，那是你说的，哦、是没有错。但问题是那么多的立委啊，包括现在知道了吴思瑶了，他们啊都有提到嘛，他们有收到简讯、啊，对，没错。那恐吓罪不重。但是呢，一个恐吓，两个恐吓，三个恐吓，我们现在的法律是累积型的恐吓，一罪一罚，一罪一罚不断的累积下来的哦。那就算最后呢，不用去关，还是要一颗罚金，还是一笔钱啊。董念台现在最缺的就是钱，所以五十个民进党立委去告就五十罪。他事实上一罪三十天，因为他在脸书上，你不相信，你到他的脸书上去，他一直在抱怨啊，有关于这个钱的部分。他缺钱，有钱啊，黑道有钱才是胆，你知道吗？对，所以呢，事实上董念台现在也老了啦。那老了以后呢？事实上就是希望能够得到社会的这个关注点就对了。他刷存在感，还有道路上的关注点。那各位要知道，其实他也不是第一次说用暴力啦。为什么这次不是说什么什么要扇这个青鸟这些年轻人巴掌？有没有？对。五月的时候，在他脸书上就讲过，五月的时候不是那时候徐小新发生一连串的事情，足足讨论他四十天吗？对。他那时候曾经讲过，说他要来保护徐小新，要以暴制恶。哎呀，说这些人是用恶言恶语来相向徐小新呐、啊，他要以暴制恶，用暴力的方式，对不对？对啊、但是后来呢，也不了了之嘛。是，不过这种行为，当然在台湾，任何人都不足取，任何人都需要被谴责。是，所以移送法办，多贺娘娘了。好，非常谢谢瑞德哥，请瑞德哥回来问上，我们请仁俊哥回，仁俊哥来到电视墙。状况是这样，因为我看到董念台，我其实心生恐惧，我真的很害怕，我胆小如鼠。为什么？哎、欸，董念台他说他是黑道状元，他说他是受刑人的老大，他说要闹多少受刑人就闹多少受刑人，最少500，最多10万人也可以，而且他要恐吓威胁轻量，我有去现场，我也算轻量。可仁俊哥，你说？统念台不是第一次干这件事，统念台之前也为了白狼去威胁说要教育检察官跟警察背后，他最后道歉，他过去也去骂馆长，然后他最后刊登道歉。为什么统念台一直道歉？因为统念台自己有个专栏在优传媒，统念台说他的处事绝活就是道歉要快，翻脸要赢，他是道歉要快的人。所以啊，人生在世一定要，他不是黑道状元，讨债为生吗？不是，我跟你讲，所以人生在世一定要找到做人处事生存的方法。怎么样？董念台找到了，怎么样？就是你刚刚讲的那一句话，叫做道歉要快，翻脸要赢。所以他要加一个，呛虾要狠，道歉要快，这样就可以过关了。不过老实说，因为董念台在这几年里面，并不是常常上新闻的这个政治人物哦。有些年轻人不知道，青鸟不知道。对，所以你会发现到他很多的新闻，其实都来自于他自己对外说。哦。所以他创造出了一个属于他自己的新闻。你看一下之前，你看他鞠躬道歉、哦，这能看吗？他不是黑道状元吗？对，他挺白狼，然后去威胁，跟现在一模一样，说要教育检警的配偶跟子女，检警闻言后震怒查办，结果呢，董念台跑去地检署连续道歉两次，说一时的鲁莽给社会有不良的示范，哎，老大这样能看吗？做人处事生存的方法怎么样？董念台找到了，怎么样？就是你刚刚讲的那句话，叫做道歉要快，翻脸要赢，所以他要加一个。呛虾要狠，道歉要快，这样就可以过关了。不过老实说，因为董念台在这几年里面，并不是常常上新闻的这个政治人物哦。有些年轻人不知道，青鸟不知道。对，所以你会发现到他很多的新闻，其实都来自于他自己对外说。哦。所以他创造出了一个属于他自己的新闻。你看一下之前，你看他鞠躬道歉、哦，这能看吗？他不是黑道状元吗？
他挺白狼，然后去威胁，跟现在一模一样，说要教育检警的配偶跟子女，检警闻言后震怒查办，结果呢，董念台跑去地检署连续道歉两次，说一时的鲁莽给社会有不良的示范。哎，老大家能看吗？不是，这就是他的生存哲学，道歉要赶快，因为这时候如果不道歉，哎，搞什么东西啊？你看哦，当时是已经依照涉嫌恐吓跟煽惑他人犯罪的被告身份去传唤呢，跟现在一模一样啊。对啊，所以啊，你看他就说哦，我一时鲁莽啊，所以我郑重道歉啊，我也跟的，而且你看哦，跟刑事局长黄明昭、北检检察官林达，还有他们家人子女郑重道歉，还有。一个移民署署长邱风快，他就赶快就道歉，所以道歉对象一定要明确，道歉要快。哎，不是，我跟你讲哦，事实上你可以看得到，董念台在过去啊，其实讲实话，人生在世哪有什么没有这个沾染一些社会事嘛？是。但是我刚刚讲说，你看他最有名的是2001年的时候，那时候哎，你知道吗？他跑到总统府去啊，对。但是不是要去跟人家呛虾，他要去求婚哎，跟吕秀莲求婚失败。哎，你不要小看人家，人家找了24辆的凯迪拉克豪华礼车啊，不错哎。所以你可以看到、哦、他确实把自己啦都推上这个新闻的这个风口浪尖上面。可是我真的必须讲哦，你今天PO这个什么什么要去打人家巴掌这些，哎，这些事情其实老实讲，这也是煽惑犯罪哦。是、啊。而且这也是一种威胁恐吓的一个手段、哦。他自己就说啊，一定要威胁恐吓他们啊。所以现在在这个事情一闹大之后，大家就董念台又要道歉了。